大家好，我是小叔。这期视频是给大家带来一个工具的讲解。那么首先呢，要说一句抱歉啊，因为这个星期呢，小叔比较忙，所以呢就没有来得及更新新的视频。但是在这里呢，答应了这个私信我的粉丝说不知道小叔用的这个工具。那么这一次呢，我就专门来去讲解所有的这个工具，好不好？首先呢，你们看到的是小蓝还有小红，是的，他们俩并肩作战已经好久了，对吧？下面是小黑，那么他们依次是什么呢？首先是你们看到的这8兄弟的小蓝，它是一支炭笔啊，是一个中炭的炭笔啊。炭笔呢就有3个啊，就是软中硬3种啊，还有特浓，但是一般都用不上，所以我选的是中性的炭笔啊。它可以有什么作用呢？啊，待会我告诉你，好吧。然后接下来呢是小红啊，小红呢是这个辉博家的水性彩铅笔啊，这个看得出来对吧？然后小黑也是哈，那么他们到底有什么作用？我为什么一直选它，是吧？我知道很多人都很好奇，而且也有人去跟小叔说啊，小蓝好棒啊，我要买小蓝啊，小蓝好像停产了，这个要跟大家说一声哈，好像反正我没有找到了哈。然后其实也不单指小蓝棒哈，像小红、小黑啊，还有这个什么呢？还有这个其他的牌子的都可以哈，但是你一定要明白你所用的工具的目的是什么。好，那么还有谁呢？还有我们的这个，是的，我们的小白啊，对吧？小白呢也是辉博家哈，辉博家的这个铅笔，自动铅笔，因为它比较实惠啊，所以呢我就选择了它，而且最重要它的效果很不错，所以呢我就选择它。是的哈，这个小叔的这个工具呢都是平民工具。那么接下来是我们的小灰灰啊，小灰灰是一个可塑橡皮泥啊，橡皮泥也就是我们的可塑橡皮擦，然后还有一个随便的一个一个橡皮啊，它的牌子不是随便，牌子呢是这个辉博家的啊，当然也可以用什么呢？用这个樱花的啊，樱花的也很不错，知道吗？但因为给大家看到小叔的橡皮都是这个样子的，所以呢就随意啊，就是随意就好了。好，那么再加上这张纸，那么这就是你看到小叔的视频里面经常出现的所有的一个工具。那么这个纸是什么纸呢？来了啊，是的，非常便宜的素描纸啊，看到没有？素描纸啊，然后它是这样的，看到。如果不了解素描纸的这个同学呢，可以看一下，看到没有？这个素描纸的一个正面啊，比较粗糙的，然后它的反面呢是比较光滑的。这个要看你是用什么作用哈，就是你要画什么。像小叔一般都用这个光滑的一面，然后粗糙的一面呢用来画这个素描会更好，因为它可以多次的修改，反复的上线条，然后滑的那一面呢上1遍2遍的线条啊，它就能够显现的很好了。好，那么以上就是小叔的这个绘画的视频里面出现的绘画工具，那么还有小叔的私人工具哈，来了啊，来了。噔噔噔噔噔啊！因为小蓝呢就只剩下8只了，所以我一直都很爱护它们。好，那么来了，首先呢是小叔的一个钢笔哈。那么为什么买钢笔呢？因为小叔经常用的这种笔，看到没有啊？一个签字笔，水性的签字笔。然后呢，它就经常不见啊。可能呢也不是被别人拿了，也有可能是因为它不是很贵，所以呢就丢3落4，对吧？所以呢经常找不到，所以我一咬牙呢，我就买了一个钢笔，然后买的好一点的钢笔，这样子因为它贵，然后画的效果不错，那么就不会说不见了，对吧？好，那么接下来呢还有一支啊，这个是什么呢？这个是毛笔啊，一个当代的毛笔，可以大家看一下啊，它是这样子的啊，可以待会我给大家看一下效果。然后接下来呢是小叔的一个绘画的针管笔啊，这个针管笔我相信大家看到了，对吧？算了，待会我把它那个一个一个给大家试一下，好不好？然后再接下来就是小叔刚买的一支笔哈，这个签字笔我觉得挺好用的，就把它买下来了。那么我们一起来看一下它的一些效果是怎么样的，包括平时我们如果做练习的话哈，用这些笔的话会不会更好，对吧？好的哈，那么小叔现在就把它的一个效果给大家呈现一下。好，首先呢是钢笔跟水性笔的一个效果来了哈。这是小叔的一个本子哈，一个速写本，然后相当于一个水笔吧，一个水笔的练习。那么
首先呢，给大家看到的是这个随便翻一个好吧，因为有好多，然后有好多的人体，然后是的这个会比较多。来了哈，就随便看啊，随便看走过路过不要错过，对吧？然后这些都是小叔的一些练习，然后呢，大家可以看到像这些呢也是用钢笔之前用蓝色的钢笔水，然后后来用了黑色但这些都没有关系然后有空的话，我相信大家就做多一点的这种水笔的练习会更好，看到没有那么这个是临摹宫崎骏的一些。不对，说错了是金正基金正基的一些作品这是我特别喜欢的一个速写一个画动漫的一个速写高手，人称亚洲人肉打印机有空可以去看一下。好的，然后呢还有什么呢还有很多当然了还有什么呢？还有包括这个看到没有这些是小叔以前的一些一些什么呢？一些黑历史。但是没关系看到没有这个呢就是小叔用这个看到没有铅笔这个铅笔来去画的，效果特别的好，特别的舒服所以呢，其实像这个中碳呢，我们不可能一直带在身边，所以呢就会干嘛呢？就其实不常用那么小叔为什么还用这个中碳呢？原因很简单，就是因为。这个中碳，待会我画出来给大家看到的一个效果，你们就会知道的了，看到没有？是吧？没有反光，是吧？没有反光，多好。好的，那么这个就是以上我用的这个工具然后 OK， 那么我们一起来试一下这件工具到底有什么样的一个效果。首先呢就是这个铅笔呢就我觉得就不用多说了，对吧？铅笔还是特别的。特别的一个普通的，对吧？是的铅笔特别普通，因为我们经常会用到它，哪怕我们是吧，我们做作业，然后不是做作业我们考试考试的答题卡2B，对吧？是的。那么我一般用的呢就是 2B 是的，没有骂人没有骂人但是为什么我只是用它来打形呢？因为看到没有，它会有反光如果我画完的话它有反光，所以呢我就把它擦掉之后呢，我一般会用什么呢？用这个小蓝，是的我们的小蓝是一个中碳，是的中碳。那么看一下中碳的一个效果，炭笔软中硬，我选择中是因为我个人的一个习惯但是软中硬其实都可以，因为炭笔的选择不多，不像铅笔有 HB 是吧？有那个B， 还有什么呢？还有2B、3B、4B、5B、6B， 一直到了14B， 对吧？然后还有这个 H 值的，所以呢，这个铅笔的选择是很多的，但炭笔呢就软中硬，再加上特浓。但是呢，没关系炭笔的一个好处就是看到没有，我们随便来一笔，对吧？可以画出这种是吧变化莫测的一种线条应该说非常流畅，而且最重要的看到没有，它没有反光这个地方比较亮，它是因为比较浅，发现了没有？这个呢它不是比较浅，它是比较反光，所以呢我就会用这个炭笔来去再画一遍，让各位看官可以看得更加清晰，好吧？然后是的，它是一个中碳，是我们的炭笔。那么炭笔呢就 OK 就比较好记。那我为什么还要写出来呢？好吧，这个脑子跟不上自己的手是这样的啦。好，那么接下来呢就是我们的这个是的我们的这个看到没有？我们的小红小红是谁呢？小红是我们的一个彩铅笔彩铅笔我们来看一下，其实小红的一个效果是差不多的，只不过它是有红色，然后呢它的反光程度也不会特别的光就不会像铅笔这样，所以呢它是一个挺好用的一个工具，而且因为有颜色你们记住就是它是单色的单色呢也是我们称之为素描，单色的也是素描，知道吗？所以呢没有关系就是如果你们想把它画得更好一点，或者是更生动一点你看小叔画的人体就喜欢用这个红色来去画好的，这个铅不好意思这个彩铅，好，我们来去把它写在哪里呢？随便写在后面，然后用我们小学的语文老师教我们的方法，噔噔噔，看到没有？换过来就可以了。是的这是一个彩铅。好的，那么再接下来就是我们的小黑黑小黑黑呢，我就不想多说了，因为小黑黑其实就是这个小红的这个小红的这个兄弟
那么小黑黑在哪里？出来 ，OK， 啊，小黑黑出来了，看到没有？啊，它是一样的啊，它一样的，我在旁边给大家画多一笔，看到没有？它是一样的。那么它会比它黑吗？其实不是啊，而是我用的力量比较大，好吧？啊，小黑，小红小黑。两兄妹，好吧，好，那么接下来呢，就是刚刚你们看到的其他的一些工具了。首先呢，就是我们的这个针管笔哈，这个，是的啊，它叫做针管笔，看到没有？绘画针管笔哈，然后这个针管笔它有什么好处？看到这个头没有啊？这个头，然后这个头呢是比较尖的，所以呢，这个，干嘛呢？看到没有啊？这个字可以写的非常非常的大。然后这个就是什么呢？这个就是小树啊，为什么喜欢用它来去给大家做这个笔记？因为它可以写得非常的清楚，而且不反光，对吧？那么它画出来线条是怎么样的呢？啊，一样的啊，看到没有？它依然可以画得非常的流畅，但是有一点什么呢？有点不好的，你一定要记住，就是如果我们画的时候，哎，你看我慢了啊，好像画错了，哎呀，看到没有啊？那么这个时候我们的线条就会有什么呢？会有非常多的小点，这种点呢，就是因为水溢出来，所以呢形成的啊。要记住啊，它的一个不好的地方就是容易干嘛呢？容易造成这种点，但是画久了、画熟练了就好了，对吧？好，这个是错误的方法。好，那么接下来是什么呢？接下来呢就是我们的这个刚刚说的这支笔这支笔大家很好奇，这是一个太字，其实就是一个当代工笔这个这个毛笔毛笔是的也叫当代毛笔那么这个毛笔呢，其实，这个毛笔呢，这个毛是这种叫尼龙的然后看到没有，它的水不是很好，为什么呢？因为我已经用了好久了，是的，它已经开始没有水了，对吧？然后呢，它的这个好处，我觉得就是不用去沾墨。然后这个管子呢，就是它存墨的一个地方。然后看一下还有没有？有，还有一根给大家看一下，在这里就是这样的。用完了就直接把它拆掉然后插进去，然后再捏一捏。听到声音了吗？捏一捏，这个水就会出来了。然后呢，就可以干嘛呢？就可以看到没有？一样的，对吧？那么这个是我们的当代毛笔。好，那么接下来继续有好多。这个是我们的普通的这个什么呢？钢笔，看到没有？钢笔，因为写字跟画画其实是可以一起的，但是什么呢？但是这个因为小叔拿这支笔来去画太多了，所以这个笔头有一点点的歪了就是笔头有点歪了但是没有关系，我们来看一下它的效果怎么样。其实钢笔的一个变化它是不会很多，而且呢，我不敢是很随意、很大力去画，因为把笔头画坏了的话会比较心疼会比较心疼。好，那么接下来呢，就是我们另外一个没那么心疼的一支笔。这是一个水性笔水性笔。那么其实跟普通的水性笔差不多，因为它是刚买的，所以我想试一下还行是吧？挺好，挺流畅的，对吧？那么我们其他的最普通的水性笔是的这个水性笔加1，好吧？这个最普通就是用来写字。好像没水了耶，是的好像没水了，我看一下。是的已经没水了，看到没有？就是写字或者画画就是画到这个程度。然后给大家一个小小的建议，就是如果你写的它完全没水了，不要扔不要扔。为什么呢？因为它可以用来做压痕笔那么什么是压痕笔呢？有机会小叔在教大家素描的时候，可以跟大家说一下压痕笔的一个作用。所以呢，看到没有它的一个效果呢，跟这水性笔其实是差不多的，而且呢，画起来比较好控制，而且它线条比较细，那么哪怕画错了也没关系是的，画错了也没有关系。好，那么这个时候呢，我们就介绍完这些工具以及它的一些特点。那么一般我的建议是什么呢？我的建议非常的简单，就这个这个是我们最常见的。然后这个呢，是我们也平时可以用来写字画画，甚至是那个做笔记的，对吧？然后还有这个这个。因为红色我觉得还是挺重要的红色是挺重要的，因为它可以更加醒目一点，对吧？包括你如果做错题目的时候，可以自己打个叉或者
把它改过来打个勾啊。然后还有这个小黑，然后炭笔这一块呢，建不建议呢？不是特别建议，但是呢，你们可以按照个人的喜欢去干嘛呢？去尝试，多点尝试。好，那么我们现在接下来说一下它们的一个作用到底是什么？我为什么选择中炭啊？刚刚我说了是吧？中炭它是因为颜色比较重，而且没有反光，而且这个小红跟小黑呢也是一样的，对吧？也是一样的，它的颜色呢会有颜色，这第一个。然后当然，如果你买的是彩铅笔的话，是吧？有24色，各颜色都有，那么你可以大胆的去尝试。然后像这些，因为随处可得，那么你就可以随时随地的绘画。然后然后接下来呢，就是我们把这些笔啊大概知道了之后呢，我们就要知道，是的，我们要干嘛呀？我们要看一下它们怎么用，对吧？是的，怎么用？其实呢很简单，就是有的人在练水笔的时候我大概跟大家讲一下，在下一期的视频里面呢，我会详细的去讲这个水笔该怎么去练以及这个水笔的一些作用是什么，还要注意的点是什么，以及提高你的效率，好不好？那么现在呢，我们就暂时来看一下这个水笔怎么去画，好不好？很简单我们找到什么呢？找到你想画的任何东西任何东西，对，然后你可以随便拿一支笔这个是我随便拿的一支笔，然后干嘛呢？从你喜欢的或者从你想学的一个地方开始，轻轻的干嘛呢？定一下，是的，这是它的一只眼睛，是的，一只眼睛，然后呢，好，我们想一下，这只眼睛过来，另外一只眼睛在什么地方这个是它的一个眼睛下眼皮，就是眨眼眨眼，你闭上眼睛的话是上眼皮盖住下眼皮，所以下眼皮过来，对称的地方就是另外一只眼睛的下眼皮的地方。那么这只眼睛如果是睁开的话，好，我们就把它轻轻的定一下它的一个高度，对吧？然后你们要注意的是，这个时候你看到没有，这两个眼睛的距离会不会有点近这个怎么办呢？很简单，是的，我们就把它画近一点呗。开玩笑就是将错就错嘛，其实差不多但是可以重点可以往后挪一点可以往后挪一点。然后呢因为是水笔，所以呢不建议说画的多么的细致就是大概的画出什么呢？画出这个感觉。是的，就像速写不知道大家知不知道什么是速写，但是用字面的意思去理解，就是画得快的就叫做速写，对吧？画得慢的就叫做慢写，对吧？但是呢其实我们就是要画快一点。然后画快的好处呢，要告诉大家，就是可以让你们锻炼出那种什么呢？果敢的线条。还记得小叔说过吗？就是哪怕错也要错的肯定，这样子呢方便你下一次的修改好，然后再轻轻的定一下什么呢？它的嘴巴的位置。好，轻轻的定一下。那么定完之后，你看只要抓住几个重点，是吧？我们就把它画完了。好，那么这个时候如果是你已经没空的话，那么你就干嘛呢？轻轻的把眼眉毛带一带。那么这一张画，是的，你的一个水笔就已经出来了。然后再接下来干嘛呢？如果你还有空那么就要干嘛呢？把这个脸颊旁边其他的地方给它定出来了。首先这里是眼睛，眼睛的话上面是额头，对吧？额头凸出来往内收，然后它的嘴巴如果张那么大的话，那么它的这个嘴巴旁边脸颊的部分就会鼓起来，特别是动脉动脉会比较夸张。那么这个时候我们再来去定什么呢？再来去定我们这个嘴角，看到没有这个是最中间的地方下来一点，就是我们的下巴尖尖，是吧？然后往内收，看到没有？鼓起来往内收，下巴稍微尖一点，然后再往这个叫做颧骨颧骨往上提轻轻的一提 ，OK， 完美，对吧？那么不难了，是吧？那么再接下来干嘛呢？找到鼻子不对，找到脖子脖子不是鼻子。好，脖子轻轻的带一下，是吧？轻轻带一下，然后呢记住了，这个时候要干嘛呢？这个时候就要回到这个头的这一边。前面的头发多一点，对吧？然后后面头发少一点，但是是随笔，所以呢不用去起形，直接上，好不好？直接上，还记住规律记住规律就行了。前面的是吧多一点，然后呢随便弯一点，对吧？然后后面的稍微少一点。好，那么中间这一竖 OK， 我们就什么呢？就把它表达出来了，对吧？然后旁边的肯定是小一点点，对吧？小一点然后再小一点都没关系都没关系。好，然后再来去定什么呢？定这个头顶。
头顶非常的重要，就我们天灵盖的地方啊，它到底有多高？这个呢就需要真正去学习这个人物的比例啊，这些知识点，知道吗？所以呢，我们定好这个头顶之后呢，然后呢，这个时候要定啊，这个时候要定哈，因为如果你没有空，你也要轻轻的干嘛呢？勾勒一下，不然的话你就这样子画好奇怪，对吧？很不完整还不如只画一个五官，是吧？好，那么我们轻轻的把这种定好之后呢，干嘛？带一下，因为我们确实随笔嘛，为什么要画随笔啊？因为没时间嘛，是吧？没有时间，所以才画的随笔啊。那么我们就轻轻的带一下带一下，哪怕我们没有画完，那么这张画呢，也是一个完整的画就可以了，明白了吗？但是呢，前面这一块呢，一定要画完，记住了，是一定要画完那么这一块一定要画的完整，包括什么呢？包括这个地方，是吧？这个地方是因为是前面，那么这个地方露不露耳朵呢？有空你就画耳朵嘛，没空那么就画一个头发把它遮起来就完事了，对吧？但是一定要记住，哪怕没有画耳朵，也要有耳朵。什么意思呢？耳朵在这个地方，对吧？那么这个地方就会势必出现一个穿插来去概括它的一个耳朵的特征，对不对？轻轻的带一下，对吧？你不要画出来，但是要有这个意识，这样子呢，就会让人家感觉你这里面是有耳朵的，明白吗？不明白没有关系不明白没有关系，你们可以干嘛呢？可以来去关注小叔，然后点赞3连。最重要的是，明天晚上是的，就是我们的周六晚上8点半，在小叔的直播间。是的，小叔开始直播了就是在小叔的直播间，我们可以不见不散，好不好？好的话就在弹幕里面打出来吧。好的那么这一期视频呢是元素视频，而且呢从头没有剪辑过一次我尽量能够画完不对，尽量能够讲得更好少点错误。哎呀，但是你看事实证明是比较难的是吧？这里面还有很多的这种错误但是没有关系没有关系。为什么没有关系呢？因为错的东西我们可以把它可以把它改过来怎么改呢？待会再教大家，好不好？好，那么接下来呢就是多出来的这些头发的特征来了首先呢，一个呆毛不可少，对吧？那么呆毛的特征是什么呢？尖一点是吧？宽一点，再尖一点那么这些呢就是呆毛的特征了。然后再接下来呢就是它头发来了你看顺着头发的走向带出来，对吧？勾出来它这样子呢会比较干嘛呢？会比较的舒服，而且看到没有？会比较自然自然，对吧？就是有的时候你看到小叔画的线条很快其实呢你们没有看错，就是很快。然后也不用说哎呀一定要怎么样怎么样怎么样不用的只要干嘛呢？只要你的方法是对的，然后多加练习你也能够做得到的，知道吗？所以难的地方呢其实并不是有什么东西难，而是里面的知识没有去掌握而已。那么当你掌握了知识之后大家都能够做得8九不离10。是的是大家，知道吗？是包括你包括我包括大家在内的。因为让我们画得好的，并不是因为我们的手或者我们的想法，而是我们的知识以及我们的方法，对吧？当然了，想法也是很重要，想法呢是给我们一个原动力，还有我们的喜爱。那么还是什么呢？还是小叔说的那句话就是如果真的有天赋，是的你们记清楚了，如果真的有天赋的话，那么它一定是等于什么呀？还记得吗？这里有记得的吗？好，那么小叔再次告诉你们，是的，如果真的有天赋，那么它一定等于什么呢？记住这个等式，等于我们的热爱加上我们的方法，这两者之间给你最大的天赋，好不好？那么 OK 这一次视频呢就到此结束了。如果喜欢小叔，记得关注。然后最重要的是，如果你们想知道什么呢？想知道为什么你收藏了那么多的视频，那么多的教学视频，还有那么多的这个书籍就买了很多的书籍，但是呢，你却发现自己依然画不好。如果想知道的话，周六晚上8点半，小叔直播间不见不散，拜拜。